水千山，配上美酒一盏，造火的故事家有千年流转，神女披冠正向烈星寒，纵情执念妄想又在耳边呢喃，柔肠百转仙子日夜独安，心灵蛇香蕊为君排忧解难，时光百转盛世佳节灯火灿烂，人死如灯灭，仙人亦然。我是往生堂第77代堂主，我爷爷是第75代，我经手的第一份工作就是替爷爷办葬礼，是不是很意外啊？你生来就是这样的命，只要活着就会给身边的人带来危险。高山流水间一曲终了，只因难找进度生寂寥，掌握机关精妙，聊天技巧性格却是孤傲，昔日所有烦恼都付谈笑，他沾血又出妖，胸将不一千言不老，宏图无待看今朝。